哎、欸，小公主，我们等一下去吃晚餐好不好？不要，人家不舒服。怎么了？哪里不舒服啊？就月月来了，身体不舒服啊。什么？小公主竟然不舒服？该是我阿德斯上场的时候了。那是要做什么料理给我的小公主申请呢？大家好，我是怡丽营养师，欢迎大家收看《营养一起来》。刚刚有看到生理期来的时候的故事吗？生理期呢来的时候真的会非常的不舒服哈，尤其是有很多的症状产生，男生真的要体谅一下自己的女朋友、自己的老婆，那女生呢也要学会照顾自己。那我们今天整理了几个网友常问的问题来回答给大家哈。第一个问题，为什么女生生理期来的时候呢都会有不舒服的感觉，有时候痛到就是哇在地上滚啊，床上滚来滚去，我没办法上班，那为什么会这么的痛哈？其实呢，生理期的不舒服呢，大致上有分两种原因，一种叫做原发性的，就是它的疼痛是没有任何疾病引起的。那这一次的研究发现，就是说这种疼痛呢，有可能是因为身体里面有一个前列腺素，那这个前列腺素呢，就会导致你可能疼痛不舒服，就是这个每次来的时候，前列腺素就出来作怪，然后就疼痛了。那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该怎么办呢？其实只有一个方法，如果你痛到受不了的话呢，你可能寻求妇产科医师的治疗。那妇产科医师可能会给你就是可能开止痛药啊，然后或者是说有人甚至于就是说需要规律的调整，那他就会开避孕药的部分哈。这种疼痛呢，会不会一辈子都这样？有可能哦。大部分啊，虽然有些人可能会在年轻的时候比较痛，那可能在中年之后呢可能没这么痛，可是还是需要吃止痛药，可是呢这个症状会到更年期的时候可能才会缓解，那这个是所谓的原发性的这个疼痛。那有另外一种呢，就是所谓的继发性的疼痛。那继发性的疼痛呢可能就跟疾病有关了，比如说你可能有一些子宫内膜异位啦，子宫肌瘤啦，甚至于有一些骨盆腔发炎，或是你身体正处在一个发炎的一个状况，就会引起诱发你生理期来的时候疼痛的更严重。那这时候你应该怎么样？其实就是应该要就医的哈。我会建议女生朋友，如果你的月经周期不稳定，然后每次月经来的时候都痛到可能在地上滚，然后没办法上班、没办法做事、没办法念书的时候，那可能建议你还是要去检查一下，看你是属于哪一种的疼痛，看是原发性的还是所谓的继发性的。好，那再来有些问题就是说，为什么生理期的女生容易暴怒跟暴食，就是说脾气不好。我看我们那个摄影大哥一直在点头，我想说男生应该是就觉得深受其害这样子。然后我想说很多女生就说，我告诉你哦，我生理期来了，离我远一点，或者是说不要在我面前走来走去。那你这时候你真的要体谅一下女生，为什么？因为这时候呢，女生的生理里面的一些荷尔蒙正在处在一个混乱的变化当中，尤其是呢，有些研究发现，生理期来的时候，我们的动情素、黄体素，还有让你快乐的物质，比如说像血清素，好，那这些可能都会下降。所以呢，下降的情况之下，你心情就会不好，然后呢，你就会想要吃甜食，想要吃一点淀粉类的东西，你就想要大吃大喝来满足自己。把这些比如说像血清素把它拉高，所以这是没办法的。好，就是说可能一个月里面，你可能这五到七天内，你可能多多的体谅你的另外一半。有些人呢可能是这个症状相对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但是他还是会处于比较容易疲劳或是不舒服啊、疲倦这些，所以就麻烦男性朋友们可能要多担当一下。很多人常问的一个问题就是，生理期来的时候，如果有的人听说生理期来的时候如果暴吃很多东西，是不是就不容易肥胖？这时候是不是最安全的？好，那有些人说，对啊，我每次生理期来完吃很多，可是呢，我生理期之后呢，好像也没有变胖哦。那原因是什么？你在生理期来的时候，有可能是因为那个荷尔蒙的变化，所以你体内可能真的比较容易囤积一些水分，所以你暴吃的情况之下，你会发现你体重上来一点点，可是呢，当你生理期结束的时候，你的体内就比较不容易水肿，所以有可能是因为你的水分退掉了，你体内的水分排出去了，所以你生理期结束之后，你觉得你自己的体重掉下来了。所以并不是因为你生理期就可以大吃大喝就不会胖，这个观念是错误的。如果你大吃大喝过头了，那你有可能就一直胖下去了。
所以这个可能要提醒大家，可能是因为水分的变化让你觉得生理期后可能相对的你的体重就会比较轻一点，这个可能提醒大家。然后另外呢还有就是有一些些像经前症候群的问题，那有些女生呢可能在生理期来的时候的前两三天就开始有一些症状产生，比如说可能你每个月初的五号可能月经来，可是你可能在三号时候四号时候你就开始比如说头痛，那有的人会伴随着拉肚子，那有些人可能会看隔壁的同事不开心哦，甚至于做什么事情都不对，那晚上睡觉也睡不好，有的人可能会容易比如说盗汗啊，然后这些症状产生，那可能你就是有所谓的经前症候群。第一个，大部分的经前症候群跟压力有关，所以这时候呢我建议你可能就是工作量可能也不要这么大，然后规律的生活比较重要。然后第二个就是尽量不要熬夜，如果你睡不好的话你的经前症候群可能更严重。然后第三个，不要吃太咸，因为这时候你就开始要即将进入生理期了，这时候你就会水分就容易堆积在身上，所以如果你在前几天吃很咸的话，你会发现你整个生理期就是一路走，就你会觉得说啊，我生理期的时候我也不想拍照，好，然后我也不想出去聚餐，然后我也不想穿袜子因为很紧，就是你整个那个水分就会一直堆积在身上，然后觉得不舒服。所以在经前症候群的时候呢，其实你就可以做一些预防措施，第一个你要吃得好，第二个你要睡得好，再来就是不要吃太咸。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现在很多的医生也告诉我们说，如果你在生理期有剧烈的疼痛，或是说可能有一些头痛不舒服的情况，那你在感觉要来的前一两天你有不舒服的时候，就是所谓经前症候群的时候，你就可以开始吃所谓的止痛药。那这个方法呢可以让你在整个经期里面可能就比较不会那么不舒服。好，所以医生开给你的止痛药其实你可以在经前来的两三天就可以开始吃了。好，这个方法其实是还蛮好用的，所以提供给大家。最后呢就是说到底要真的来的是好痛哦，应该要如何就去舒缓这个生理痛了，几个方法提供给大家。第一个就是热敷，我相信很多女生都有经验，热敷是最重要的而且是最有效的。我们可以做一些瑜伽啊，或做一些伸展，那如果你没那么痛的话其实快走也可以。然后另外呢就是饮食上面要特别注意，可能建议就是所谓少量多餐的方式，就是说每一餐吃一点点一点点。然后第二个就是以东方人的体质，我建议还是避开一些冰冷生凉的东西，比如说像生菜类的啦，或者是冰品啊，或者是说像西瓜类的这种比较冰凉的东西呢，我们建议还是少吃，有些体质的关系可能吃还是会不舒服。然后另外你可以补充一些 B 群的部分，也会让你比较不容易疲劳。然后最主要就是在营养素上面呢，我们建议两大重点，第一个就是淀粉类的东西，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当你的荷尔蒙改变的时候呢，你会血清素会下降，这时候你应该怎么办，就是吃一点淀粉类的东西。像为什么你经期来的时候大家都会说啊，你吃一点红豆汤啊，或者是说吃一点面包类的啦，会让你比较舒服，确实是，你选择好的淀粉，高纤的淀粉，这时候呢你的血清素就可以合成，然后可以让它帮助血清素的合成，然后血清素可以增加，你心情就会比较愉快。那第二个重点的营养素就是什么，就是蛋白质的部分，因为你知道我们月经来的时候我们会相对比较容易有贫血，比较容易疲劳，那这时候你在制造血红素的时候呢，你也必须要有蛋白质跟铁质，那铁质的来源可以来自于所谓的红肉的部分。那至于蛋白质的部分，我们建议呢可以选择优质的蛋白质，所以这时候我推荐大家什么是优质的蛋白质呢，在这边哦。好，那这个优质的蛋白质就是低基金。那今天跟大家分享就是成入低基金，那为什么会分享这个呢，其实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生理期啊，或者是说我们要摄取优质的蛋白质，那现在人因为比较忙碌，所以建议可以偶尔比如说用一些低基金来取代一些蛋白质。那这个成入低基金的部分呢，它有几个特色哦。第一个就是说你知道吗，低基金其实非常的珍贵，尤其是像这样子的低基金，它一只的红鱼土鸡呢它只能滴出 2.3 包的低基金，那它从整个饲养一直到整个出产的中间的过程里面都有经过检验，那都有一些报告，微生物啊，重金属啊，甚至于有一些氨基酸的含量的检验报告，所以是非常的安全，那营养价值又高。然后另外呢我们知道就是当你的低基金呢滴出来之后呢，它是蛋白质的分子也相对会比较小一点，好，那这蛋白质分子小的话呢，氨基酸的含量足够，生理期来的时候呢你可能比较没有精神，比较容易疲劳，甚至于上班族一早你可能打哈欠，
那你没有咖啡的时候呢，你就特别的劳累，你就可以用所谓的低基精来取代你那杯咖啡，反而更健康更营养哦。你一喝下去，你会发现小分子的氨基酸它可以迅速的吸收，然后让你提振精神，所以我觉得早上把它当成早餐的一杯饮品是非常好的。那如果男生的话呢，哎，如果你习惯比如说你运动完之后你可能都要喝一些蛋白粉，那你可以偶尔可以交替的使用，你可以把蛋白粉把它换成低基精，那它也是属于很新鲜的这个蛋白质的来源，也可以帮助你提升免疫力，然后修复肌肉，然后有造肌的这个功能，而且它热量非常的低，它一包呢只有 15.8大卡而已，所以也不会造成你的负担。所以如果你真的好疲劳，然后精神压力不好，体力不好，免疫力不好，然后常常感冒这些人呢，好，那你可能真的就是需要一些所谓的低基精来做一个补充。那今天呢，因为营养一起来呢就是会送给大家一些小赠品，那今天特别大方会送给大家一盒这个低基精，成都低基精它其实有出一个宝贝低基精，因为我觉得这个包装非常的可爱，这个是给小朋友喝的，而且里面有加褐藻糖胶，那褐藻糖胶呢它其实可以提升小朋友的免疫力，然后你只要把这个早上的时候呢隔水加热，然后让它温热一下就可以给小朋友喝。如果你有留言的话呢，我们会用抽奖的方式然后送出一整盒的宝贝低基精给大家。那今天呢其实分享了这么多我们还是回归讲到就是生理期的一个问题，真的要趁这时候多多的照顾自己，然后不管是自己的男性友人、男朋友或是老公了，这时候也要多体谅一下。那重点是你的心情愉快，然后睡得好，然后吃的营养，这个时候是最重要的。那今天呢跟大家分享到这边，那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呢欢迎大家留言那谢谢大家收看营养一起来，下次见，拜拜。